棒棒，chiki chiki 棒棒，chiki 棒棒，chiki chiki 棒棒，chiki 棒棒，chiki chiki 棒棒。前2天身体感染，今天好了，终于可以出去觅食了。画一个美美的妆，让心情都好起来吧。用这个开头的定妆喷，我最近真的是爱上了。它这个用完出去玩1天，反而是越夜越美丽的那种，出很细腻，你看。每次我都要多喷一点，只要能把整个底妆都恨在我的脸上。而且怎么喷都可以，我有点手残都没有破坏我的底妆。看看成膜速度也很快，就算心急也可以服帖不卡粉，用力调也不会掉。它这个成膜以后也没有脸干不舒服的感觉，空油也不错，好喜欢。哦，真的是妥妥的氧气美女呀！今天穿俺的新中式小裙子。哎呀，快走快走，我姐要骂我了。今天我要忍痛把自己的私藏拿出来。这家我从小吃到大的馄饨店，但是跑5趟3次都不开门。老板还能做吧？他们家的味道真的很特别，灵魂就是胡椒粉。这一碗看上去不显山不露水，但是是鲜辣的。我只要回徐州一定要吃这家。再放一勺这个甜脆的红咸菜，我说这个吃不到真的是人生憾事。还点了一份凉皮，这个就是徐州老味儿，就是很清爽的酸辣咸鲜。如果没有那么爱吃甜口的可以试一下。来这种小店怎么能不喝瓶装的汽水呢？绝对是双倍快乐。从不提这个，好吧，帮帮我。哈哈，我握了个溏心蛋在里面。蛋这个东西生不好吃，熟不好吃，只有半生不熟才是最美味的，非常的滑嫩，而且吸饱了咸辣的汤汁。馄饨包的是皮儿中有馅儿，馅儿中有皮儿的，馅儿也是咸淡适口。在此我要感谢我的奶奶，带着我和姐姐从小来吃馄饨，才让我知道这家美味的店。太好吃了。里面就是这个样子。我个人其实平时很喜欢吃糖醋口的凉皮，但是怕以后出了徐州这一口都吃不到了，所以每一次来他们家我都会再点一份凉皮，超清爽，呀咪呀咪。平时这个馄饨汤我绝不会剩，但是我今天嗓子有点疼，我就少喝一点。好话，吃完还要买份再走。嘿嘿，我和我姐来市中心溜达溜达。你好，请问一下好吃吗？这个好，谢谢。好吃，那我改天再来吃。你好，有。啊，姐，你说哪个好吃？是草莓黄桃。这家是我姐的高中回忆，她之前好几次让我来吃，今日一看，果然还是有特别之处的。这个小杯子有点做蛋糕的仪式感。老板拿出黄桃罐头，我是真惊了，我还以为是黄桃味的酸奶呢。好小子，你跟我玩真的是吧？哎呀，老板，你能不能出去2分钟，让我玩一会？好了，家人们，梦想加1了又。这一份13，而且是在市中心，我感觉还是蛮不错的。还是那个味儿。对于我来说有点偏甜了，我觉得是因为里面有草莓酱的原因。但是黄桃我是真的很喜欢，挺压密的，值得一试，可以少放点草莓酱。天哪，这个也太香了！没忍住就尝一下吧，放了辣酱以后，感觉一下子就上来了。这家我第一次吃，不知道好不好吃哦。感觉到我们这儿吃啥都能卷饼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走了，拜拜。老板要给我介绍对象，老板。招手。黄耳鱼。Sorry 啊，大叔，可能我的感冒还没好，有点尝不出它准确的味儿。我下次再来重新尝尝哈。我们要回去喽，本期视频到这就要结束啦。不得不说，还是家饭香啊！我大姨妈炒菜真的是要做好吃哭了。好了好了，拜拜大家，我们下期见哦。